媳妇儿，你还有没有其他的衣服要洗啊？都拿过来，我给你洗了。凯文，你给我吧，我洗，咱的菜也该交了，你去交去吧。中啊，那你去洗去吧，那我去交底下啊。行啊。媳妇儿，你在这慢慢洗吧，那我去交去了啊。行，你去吧。中啊。聪聪，我都不愿意叨叨你，你就洗那几件衣裳，还用洗衣机啊？真不会过日子。妈，都是白照不好洗，这衣裳我都是用手洗的。就那2件衣裳用手洗就行了，也不算它电费多少钱一度。要你孙子那衣裳能不让用洗衣机洗啊？多年前挂牵了你的手，从此后把这个草都给它除除，等回来好种菜。备满了。衣服破了，你把我封上，一转眼就过了许多年，我的脸布满了沧桑。哎呀，媳妇儿，你不是用洗衣机洗了，咋用手洗上了这是？咱妈不让用，怕费电。你放这吧，我洗哈，我去洗手间啊。行，那你洗吧。中啊。这个猫猫好看萌萌呀，走，咱回屋里去吧，多热。好了，去做点饭去。给你个香蕉吃中吗？一转眼就过了许多年，给它下入白菜，给它加点水，给它放点粉条，来一点点盐，盖上锅盖。好了。吃饭啦！妈，洗个衣裳用洗衣机你也得管，以后别管了啊！你别小玩那玩意儿，我不是想给你省2度电啊。就是你不用听他妈的啊，赶紧吃吧，快点。这白菜炒的真好吃。